外套怎么了？我就披一下，不能借我披一下吗？你知道表演用的。你说结束就还给你？你以为我是小偷吗？哇！还你啊！还你 ！OK。被当小偷，直接恼羞成怒。街舞神童娜娜年仅9岁就夺得许多冠军奖项，这回上小姐不惜地，不只带来个人单曲的表演，更秀大绝，让全场尖叫连连。地板帅到，就是你一脱外套，然后就开始翻，那个超帅哎！还是你可以教我们你的那个 challenge？ 我本来就要讲，啊，你本来就要讲，所以我又破你梗了。好啊，你自己讲。你本来就要教是不是？对。哦，那我们一定要学吗？你不要弄坏。你教我们。5、6、7、8。哎，你真的很难控制，这小孩。乱控哇！哦，好长。等一下，这个圈子太长了。这是台湾的。他是只有这样而已，你这个在舞台抓脚。好，来，下来，往那边，看。好，都可以多快？你可以多快？对，7，再快点，更快，更快！让我看不来脚，快一点！哇！脚速很快。 5、6、7、8，巴黎！好爽，好炫的，很棒。什么东西？外套怎么了？我就披一下，不能借我披一下吗？阿姨冷。你会冷吗？你不会那借我披一下会怎么样？你还是你一定要拿回去。你知道表演用的。我会还你。你说结束就还给你？你以为我是小偷吗？